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邦邦要畢業啦！第4位進場的是李小朋友。敏月呢，對新的事物總是充滿好奇，樂於主動探索。他常常發揮豐富的想象力，可以搭建造型獨特的作品，展現令人驚喜的創造力，超棒的！接下來用閃亮的歌聲開始現場演唱。接下來是李小朋友。幫忙拿的是弟弟哦，哈。好，這是芈月的畢業證書，還有芈月的畢業禮物。好，也謝謝靜月，恭喜芈月畢業啦！各位韋斯登的所有的家長，還有尤其是老師們，大家好。其實當初來到台北的時候是創業嘛，所以當時其實兵荒馬亂，一個人住。那後來孩子呢，這個上來的時候也比較着急一點，所以當時就找，那就是第一個條件就是剛才講到一定要近，好，所有的家長應該都有這個深刻的感受。然後我的工作因為日夜顛倒啊，我们晚上這個因為我自己做的是新媒體的行業，那所以日夜顛倒都晚上在工作，所以早上他們很少送孩子，那所以晚上的這個跟老師的接觸都是在下午之後啊。那我覺得他是因為我們剛好那當初來的時候，就是偉宅，他當時還沒位置啊，所以還到了其他的托所，還跨區還拖了一下。那其實當時有一度想要是不是要找準公托，然後但是覺得孩子學得很快樂，因為我覺得大家都會有一個克服的點，他在這個高雄已經讀了1年就小班的時候，然後再換上來，其實他很不適應，然後就是我覺得孩子們他是很有挑戰的。那為了避免這個挑戰，沒想到一讀就讀到現在。那我覺得兄弟之間呢有這個照應很好。那因為他們兄弟倆啊，小時候很會互相 battle 一下，這其實我蠻頭疼的。那透過學校呢，真的老師這個善引導，循循善誘的這個方式，也我覺得他們兄弟找到了很好的一個相處的點。那我覺得邦仔啊，他是一個很有自己思想世界的孩子，他就跟我小時候很像。我小時候因為很喜歡問老師問題啊，然後很小就把《10萬個為什麼》讀完了，所以呢課本上完全沒興趣，所以經常在小學的時候也遇到很多霸凌的事情。所以我覺得在韋斯登很好的地方是一個非常有愛的地方，然後老師們真的是花了很多時間，像蜜蜂老師，因為我們到大班的時候學習有稍微有點滯後嘛，之前可能沒有那麼的關注這個問題。那經過討論，經過方法，然後去協助，所以後來這個我覺得邦仔的整課業就拉了上來，然後很快的就是教我們一些方式啊，比如說呢教他說 ㄅ 啊、麼啊、便宜啊、ㄅ 的時候便宜啊，然後就開始想名詞，玩個幾輪他很快就跟上，所以老師是真的非常非常的用心啊。那我覺得孩子是這樣啊，其實孩子平常跟媽媽相處時間是很長的，所以其實媽媽是很辛苦的，但我呢，這個因為工作的關係，跟孩子相處時間真的少很多，所以我真的特別感謝韋斯登的老師，真的把孩子帶得很好。因為事實上，我相信老師相處的時間都比我長非常的多。那作為一個創業的人，其實是非常痛苦的啊，因為你幾乎沒有辦法有太多自己的時間可以去處理。當然，孩子長大真的很快，過沒多久，一下大班要畢業了，而且因為我們要去，所以這個到了很可惜，就是沒有辦法入讀小學堂啊。那當然，弟弟會在這邊讀到畢業。其實對我來講是很多的交集跟感受啦，因為孩子讓父母這樣變大了，但是你自己也忙着你自己的工作，因為我等於說像我的合夥人就問我說你有3個孩子，我說我怎麼會有3個孩子？說你還有一個就是你的事業，這是很難的一個選擇，所以常常在孩子跟這個工作之間，沒有工作孩子養不了，所以你只能選擇工作，這是一個很撕裂很大的痛。所以每一次孩子過來的時候，然後給我們一個抱抱，每一次的見面，然後每一次比如說我們要出差要很長，一次去可能就1個禮拜就不在台灣，其實是心裡其實是挺痛苦的。然後你說打個視訊什麼的，其實有时候反而你不敢打，因為你打了，反而你會進入另外一個情緒裡面。
那怎麼辦呢？這是一個很辛苦的過程。孩子最厲害的地方是他很能夠去面對這一些，而且很坦然。我覺得邦仔給我的感覺就是，他很多事情他都知道，但是他都不說，他很體貼，可能在爸爸媽媽之間的關係，可能在對待弟弟上面，尤其因為弟弟他很有自己的一個個性，有時候他被弟弟踢了，被弟弟打了。他可能第一時間他不會馬上就還手，他會做出一個哥哥的風範。可是其實他也就多1歲而已，所以這一份就是看得到他的一個成長跟包容。那我有給他們所謂的兄弟4原則嘛，就是不要打架吵架，要溝通，要團結，然後這個要互相幫助。所以我每次他們打架吵架，我就給他們說，你背一下兄弟4原則。我覺得他們2兄弟很好，都把這個做到，那能夠互相帮助。所以我覺得，看到这些孩子成長，然後能夠到大班要畢業了，真的很感謝。然後真的特別感謝韋斯登的老師們，真的花了很大的心思。但人生就這樣嘛，人生總是在變，就是人生的不變嘛。所以我覺得永遠接受新的挑戰，跟往前抬頭去走。那我在邦仔身上看到的，也是回饋給我自己，就是變就是最好的不變。所以不斷的面對新的挑戰，然後也看到邦仔的成長，然後也感覺到每一件事情慢慢的這個雖然在很多不能盡善盡美當中呢，但是有所調整，有所變化。A few moments later. 害羞。哎呦，很好哦。角度问题。拿板子也是一种功夫哦。好，加油！哦，好，来加油！对，上啊！不行，不要那么温柔。速度，加油！加油！接下来就是由我们的大中小組要帶來的英文話劇表演。接下來請爸爸媽媽給我們最熱烈的掌聲加尖叫標題。英文話劇表演《Beauty and the Beast》。Nothing to that time. I want to say with my dad. Come, try and the goodbye. Hey, we are not done. It's okay. It's her. Let's go party. Who are you? Please tell me. I want to go to market, but
Let's go. B, come out. And now press the left side. What do you want? Bell, bell. Leave us alone. I'm not fun to you. Ha ha. You are scared. And you. We are having a good time. She likes here. 对啊。Stop. He is a man. You are mad. Get your dogs to peace down. Well, let's go. Now, you go. Bell runs to the beast. Oh no, Miss so done. Bell, thank you for your company. We can make it better. I will remember the time we had together. I love you too. Their mutual love breaks the spell. I'm still alive. I'm still alive. Ready? Hands up. Bow. 方仔，我是爸爸，恭喜你幼兒園畢業嘍，然後終於要來上小學了。我記得你很喜歡上學哦，跟其他的孩子有的時候不太一樣的地方呢，就是你對於去學校的動力啊，比人家還要強。因為呢，你很喜歡接觸新的東西啊。看到你的小時候呢，其實就想到爸爸小時候喜歡啊，就是學習新的知識啊。我記得我以前小時候也很喜歡去學校，然後看到新的知識呢，會特別的興奮。前陣子呢，也給你買了這個10萬個為什麼。我記得有一次你就拉着我說要給你練提綱，我想說為什麼要練提綱啊？原來那個標題啊，它沒有注音符號，其他有注音符號的地方呢，你就讀給我聽。我覺得這個學習的精神是很不錯的。高雄上來的時候，我記得是小班的時候就開始入讀到我們現在的幼兒園，然後一路這樣過來也好快啊。這個又過了3年哦，那今年看到你畢業了，那我覺得當初啊一開始還很擔心你適應不了啊，而且一路的時候呢，還以為說啊你的學習呢是不是跟老師的相處有問題啊？後來才知道，原來啊有一段時間呢，其實是因為比較晚到學校，所以在學習的時候有一點小小的落後。但是呢，老師呢利用其他同學在玩遊戲的時候啊，來幫你加強，然後你以為啊是老師在針對你啊，結果後來這個誤會解開了，你也很認真學習，很快呢就在大班的時候把之前落後的進度給補上，這點啊我真的是非常的欣慰，然後老師也非常肯定你的學習的精神跟熱情啊，尤其啊你喜歡拉着我們一起玩這個注音的拼音的遊戲，我覺得你在這個學習的部分啊，真的有異乎常人的一個真的是有別於一般小朋友的執着，我覺得這是非常的好，很有爸爸以前小時候的那樣的風範。也祝福你未來呢能夠頭好壯壯啊，越長越健康，越來越聰明，面對了所有的挑戰呢都能夠啊直率的去面對它，處理它，解決它。然後你在讀幼兒園這個期間呢，這個家裡也經歷了很多很多的變化，那我覺得你也非常的堅強，因為爸爸呢跟一般的爸爸也不太一樣，沒有辦法呢每天都隨時隨地的看到你，就算看到了，很多時候也來不及講上幾句話。你每次啊心裡面憋了很多的話，都等到了真的有時間的時候，就一股腦的把它倒過來給我。一開始呢，我有一點應接不暇，後來呢，我理解到其實這是你在展現怎麼樣拉近父子之間感情的方法。因為啊，爸爸小時候啊跟阿公之間的感情確實啊沒有那麼的緊密，所以呢，我都會非常耐着性子的去聽你的每一個問題，盡可能的去解答你，而且呢，我都嘗試着用一個比較科學有知識的方式去解答你，也期許能夠刺激你的大腦的快速的發育。然後你也非常爭氣，很快就學會了很多比較難的詞彙。有的時候聽你在講話，就覺得像個小大人一樣，就感覺到特別的驕傲。期許呢，你能夠啊繼續順利的成長長大，一面進入國小啊，
又有巨大的變化，不管在學習方面，在家庭方面，在各個方面都有很多的不一樣啊。而且呢，你會跟弟弟呢分開來讀書哦，這個對你來講也是一個巨大的挑戰。但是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因為你是我的兒子嘛，你是最勇敢的幫仔嘛，你是最能夠接受挑戰的幫仔嘛。昂首闊步，抬頭挺胸，你那個迷人的小微笑，一定可以面對這個充滿挑戰的小小世界。外面的風風雨雨啊，還有了生活中的這一些現實的壓力呢，爸爸會幫你給你扛着。但至於學習當中啊，人生當中啊，還有各個方方面面世界的探索呢，跟自己呢的學習開發，那就是你的一個工作的目標咯，就是你的一個學習的目標咯。那也希望幫仔呢能夠健康長大之餘呢，也能夠跟弟弟的感情一直都這麼的好啊，這是我由衷的期許。就像我給你們的兄弟4原則一樣，也再次祝願小學的你呢能夠再次呢發光發熱，我想你一定可以的。